教一些啊，电池的好坏检测啊。这两个电池，这个电池应该是不行的，拆开看。都打开检测啊，2000毫安，这个也是2000毫安。测一下啊，先测一下伏特，2.9，看着了吧？这个电池基本上就接近报废了。这个电池还没问题。万能表没电了，熊人不？让它充一会儿。我现在万能表不用万能表，来吧，内阻仪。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清啊？这个内阻掐一下子啊，这内阻多大？看看，干到多少了？几百了。这个电池就断定它已经是报废了啊。这个电池内阻也偏高，20多伏，内阻80多，正常来说偏高，也不是不耐用的。我再给你测一下这个，咱新的啊，我新做的，咱加上，看完这内阻30多个，这是没问题的，属于正常的，不超过60还可以，超过60以后，像这电池它就是不耐用了，充电也充不了多长时间，它也不耐用，这是正常的内阻。这都干到多少了？这个更晚，这电池就是报废，就是扔过，33.89，18点多伏，这是虚电啊。这就是好电池和次电池就这么区分就可以了。它测没阻啊，没阻的部分。看这个第3节达到多少？这个电池就算废了。看一下这个啊。这个内阻也不是太好，80多。这就能分出好坏，而且这俩小方面烧断了，电池都跌了，就到这里啊。这个好坏就这么区分。还是手托电池啊，大有的21700，好两条的啊。负极调下啊，用的是亿纬啊40P，单节4000毫安。口盖啊，哎，进去对一下啊，总负极、总正极没毛病。准备镍片拿出来，螺丝，这么。妥了，这边焊妥了啊，下一面。焊完了啊，抓发地，上主板，固定螺丝，开始焊啊。下一面，点下伏数啊，总负极、总正极17.28，17.28没问题。轻可纸，妥了，大砖头子，充电。